啊？起来了。哪走？姐下帮我带小东西去看一下，你公园不去嘛？他昨天晚上开了一晚上，一点都没睡好。那我们联络嘛，那就看你们的去噻。这半个小时客次，我的天，哎，恼火得很的是。我养饭了，我赶紧去。哎呀，这次我们全家人这个家里照惨了的。小米现在已经谁经都说话都说不出来了，小腾现在咳到晚上睡都睡不好，这次我们真的照惨了。赶紧还去医院检查一下。反正你好点没？我没那严重的了，你没发烧啊？发烧我就是一直还冷，我没发烧。冷就是发烧了。我觉得我摸到我不烫啊。你自己摸自己肯定不烫噻！我的天呐，你跟我说的我不有温度计，你不舒服的时候你跟我说量一下药那些都有，实在是神奇的东西你也去看一下。小米等会也要去看。但是我好的多不舒服，我脚我吃饭那些都得行。今天又少干点活了嘛，等天气暖和些，我们全家人好了之后，我们才拿到我的把东西收拾起走了。我就穿着衣裳就是噻。周景元，今天爸爸带你去看医生好不好？啊？眼睛都笑完了。今天我们去看小医生，我们把圆圆看好，圆圆就不用咳嗽了。啊，这2天不得了。要慢点行。这2天只有他妈带得到他，我们任何人都带不到。他妈不好，一不得了，一身痛，没办法得带他去噻。乖一点哈。哎，擦一下，我们去看医生。轻轻擦一下就可以了。起来，不擦了，不擦了。起来。没事了，我们去看了医生就好了，知不知道？有鼻涕，那不擦。走吧，他不擦算了。这次我们在里面多住2天啊，热乎了再回来。你要跟我们一起住吗？你先把娃娃，至少嘛把娃娃病看好嘛。周景元，看爸爸。呀，就在这边笑。哇！你看，好高呢。哦，好高哦。快点，小心点哦，你说。还渴呀，周景元。等下我们去看一下医生哈，医生给你看一下，我们就不渴了，好不好？等下医生问你话，你要配合哦。前2天我医院这个娃娃全部是发烧跟咳嗽了。全是这个这段时间。好多哟，我看大人都是一样。人家说咳得凶了，然后到时候再去搞恶化，现在还不是那么严重。但是你晚上家里这些找事。北华应该有吧？北华那个医院。到时候我实在不行我就在北华做。可以看你吧，你的应该到号了。帮你看，甲型流感病毒阳性。阳性是啥意思？就是确认是甲型流感病毒，就是那个甲流噻。我这个应该有点到。这个就是传染凶得很。还好肺上没有问题。